我是枫桥清水。苏州西部生态旅游度假区位于高新区西部。度假区林木幽深，湖水轻柔，山花烂漫，生态环境优美，人文历史悠久，旅游资源丰富，是苏州城市人的诗和远方。苏州轨道交通电车1号线开往太湖边，终点站是西洋山。以前附近还有一座山叫楚山，又名蜀山，轨道交通预留了一座车站。楚山村位于苏州镇湖西部，太湖大道最西端，面临太湖，湖边的鱼塘变成了楚山生态园，成为网红打卡地，露营、骑行、漫步、烧烤、赏稻田麦浪，体验农事乐趣。坐落在太湖之滨的楚山村，村内楚山河连通太湖，水道纵横，自然蜿蜒，粉墙黛瓦的房屋依河而建，俊美乡村的自然画卷，原生态原汁原味。楚山村是太湖边的一个自然村落，一个传统古村落。走进村落中心，宛如一幅唯美的水墨画，清新典雅的灰白色调，泼洒着古村落悠久的岁月。江南水乡村落讲究与自然融为一体，而古朴的粉墙黛瓦民居正好映衬着青山绿水、蓝天白云、小桥流水，成为了水乡画面鲜活的点缀，生动而协调，别有一番诗情画意。最近几年建设美丽乡村，民居建筑外墙千篇一律，粉刷一新。唯有村中的河道乱石砌成的原生态石泊岸，看上去还有点历史感。其实，自然生态的白墙黑瓦，随着岁月的流逝，
墙面逐渐剥落，斑驳不一，会出现了黑白灰交相映衬的效果，形成具有独特魅力的江南建筑色彩。美丽乡村的建设应该保留一点古色古味。这世界有那么个人，活在我飞扬的青春，在泪水里浸湿过的皱纹，常让我想想出神。情足不停，把木打心里，西湖酒夜马撒中你用情，我一色一地，情意袅袅情，抽到最初为如个你山花艳丽，把无处杀鸡，后洞参给巴山水，都狗戏。我一洒雨滴，吹意年年起，抽豆煮煮不如个你在哪里？楚山村附近还有许多旅游资源，有太湖房车露营公园、楚山生态公园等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前往游览。